Hello， 兄弟们，今天晚上咱们吃一个驴肉火烧。这转了一圈看这块有个驴肉火烧，感觉不错。现在咱们过去尝尝味儿 ，Let's go， 走着。Nice。搞事情，人家下班了，没有了。重新找一个，兜一圈看一下。走着。8块钱几个？10个。这一天都是鱼。大菜啊！那么就不辣。10个米线，麻辣米线。再要了8块钱的小笼包，拿味儿。麻辣米线，小笼包。尝一下，上回尝的不好吃啊。真不好吃，不过米线可以好。粉丝先来第一口，拿味儿。哇，太爽了！你们看看现在在哪里做肉？还是下雨呢？羊大的不行。最近天天刷到徐州米线，咱们吃一下他们陕西的米线。麻辣米线。里面的豆腐干儿特别好吃。哇！泡面3个都放。方便面。太棒了，爽哈！每天买火锅汤。啊，麻辣味的米线，美的还不错，8块。今日消费16，包子不好吃啊，以后不吃那个小笼包了，吃个米线不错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别忘了评论加关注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